不是这里，超越爱，可是我进不去啊，他没有给我进去的任何提示呢。What？哦，可以搬开，可以吗？劈开它，哦，进来了，哎呦，哎，直接从这边进来啊、哦！哦，我来了，来了，哎呦，给你嚼，给你吃这个黏液。不理我，他应该又要再喝血了，这家伙。哎，我直接爬进来了，爬在那个他们在讨论事情的那个的后院的样子。有没有回来了？不哦，有两只乌鸦。噔噔噔噔噔噔，快讲！噔噔噔噔噔噔，这好像是个提示哦。右左左右左右，右左左右左右，好，不能拉啦。是什么？这是，哇塞！哇塞！哇塞！这个谁拼得起来啊？哇塞！右左左，右左右。哇塞，这不能旋转啊！这样就不对了。哇塞，还来呀、啊？奶奶的，就这个歪成这个样子，反过来。方式在这边嘛，反过来做是吧？哎、欸，过了，靠边。哦，过了，还来啊？我就知道还会有，事情没有这么的单纯。我就知道还会有了。耶、yeah！写完了，这什么东西？一二三四五 我们要不要先回去啊？哎、欸，不行，我们已经没办法回去了。重复将一无所获。前面叫重复将一无所获，你攻啥？全部都不能重复，是不是？谜底上面的文字写什么？重复将一无所获，它是每一个一二三四哦，它每一个都哦，这样子吗？所以它每一个都不能重复，就对了。放这里，跟这个交换，这个重复了，这上面这跟这里重复了，有，耶！我活好多鸟骨头，搞什么东西？搞对了，有没有？不是给他吗？
右右左右左右。哎、欸，他走了哦，他还在，我以为他走了。给他鸟骨，鸟骨头，鸟骨头不甩我。这个不是已经看过了吗？打不开。又是斧头。这个花式被单非常适合我的面具。我只需要找把剪刀把它来剪了，它被我砍死哎、欸！我之前被那只鬼吓到，要被砍死了。一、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哇！原来他的头现在在这边哦，好笑哦。头在这里啊！哇，不能离开！拿手术刀吧！手术刀不能割，那手术刀有什么屁用啊？噔噔噔噔噔噔！黑安安，你好。来到刚刚剩下两块的情况，你是讲刚刚的那个吗？敲死他！这里没有提示能看，缺了些什么？选择提示。为什么要挂上去？哦，哎，右右左右左右嘛。嗯，右左左右左右，哎，右左左右左右啦。有、哦、剪刀到手了，把他脸给我剪下来。哦，剪了面具了，我有面具可以出去了。好了，跟面具我也入手了，太棒了！四个人都有面具了。我也为自己做了一个面具，现在我只想成，想，我现在只什么，只想成，只想为成年人准备，为成年人准备一个美好的，不给糖就捣蛋。好，挖一下，你就不用挖，欸、可以、欸，挖到了一个骨头，啊，妈妈不能挖，铲子用完了，好了。看他们在干嘛？哎、欸，不行啊！哦，心形罗盘，这里。哎呦，这个是那个尸体，谁的尸体啊？给你讲。啊、哦，取得了心脏。我觉得那跟那幅画有关系哦。我们现在有脚、骨头跟心脏吧？不是你，哎、欸，不对啊！为什么这扇门反而锁起来了？本来是可以进去的，不是吗？哦，没有在这里。眼睛向上，我们下面还没有拿到眼睛，对不对？思绪飘到天空，思绪是哪个？
脚在地面上，心脏提高。头好像不是这样用的吧？心脏提高，脚在地上。好像还有其他的道具要捡的感觉，好像没那么简单。柜子上有乌鸦图。眼睛是怪物的尸体啊，所以我可以去挖哎、欸，对吼，手术刀，我们再去原本的，不是这个，不是你啦，走开。挖完了。那我怎么出去啊？哦，有了有了，这样子我们有三样道具了吧？那这样其实基本上应该就符合条件了。这个条件已经符合了。是这里，有没有眼睛向下嘛？眼睛是最后的，然后脚在地面上。是更下面吧，是不是？啊，还有一个脑袋啊，还有一个脑袋啊，脑袋怎么剪？敲破，脑袋是第二关的吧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脑袋哈，还没解完哦，这最后一关啊。等一下，我忘记脑袋在哪里了。说真的，在这里。那果然，我们四样道具都到手了。有，然后这里，不是，我再看一次好了。眼睛向下。心脏提高，所以说思绪在天空应该是脑袋最上面吧，脚在地面上应该是脚在最下面吧，心脏的话可能是在第三者，眼睛向下，思绪飘到天空，思绪飘到天空应该是最上面。脚在地面上，心脏提高。脚应该是在最下面，心脏应该是第二个，眼睛是第三个，脑袋是最高的那一个，是不是？心脏。喂，比例错误。心脏、眼睛，为什么心脏更高了？交换一下 ，change。嗯 ？What the hell？位置不对啊！他直接把这边高高举起，靠呗！眼睛在这里，脚又平等了。
眼下、脑上、脚下、心上，是照顺序的哦。他不是有这个顺序吗？心下。还是他由左至右啊？书上的顺序吗？不看老头直播是通通连打屁屁20下，什么东西啊？我们回去看一下他的顺序好了，有可能真的只是顺序而已。下上下上上上，怎么可能？下上上上，我看错吗？眼睛向下。脑袋在天空是上的意思啊，脚也是在上，脚在地面上嘛，哦，下上下上，心脏在最后一个，心脏在最后一个，这样子，有了，这下面符文，我要画这个符文吗？你先给我看这个，我哪看得懂啊？给你吃骨头，画一下好了、啊。画一下，画一下。鬼画符。房间里面，哦，然后跟圆圈没有关系耶，下下上下，啊！我终于找到了我的法术书，我将那些。敢把他从我身上拿走的傻瓜，是张很棒的把戏吧？拿到了钥匙，哦，又有新的召唤材料了！天啊，荣耀之手，长在坟墓女人坟墓上的南瓜，盐硫酸，古代的硬币，男性的骨头，男性骨头嘛，这个是硫酸吧？盐巴跟古代的硬币。靠，这个怎么那么解这么久啊？钥匙啊！是不是走三格的意思吗？过来。失败了，干，你不会那么白痴吧？对啊，一红一白，一黑一红，这样子啊，这个拉过来啦。有了有了有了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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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需要稍微动点小小的小技巧。古代的硬币到手了，盐也到手了，南瓜瓜子，在地面上一步，把心举起来，向下看，使脑袋飞行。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？荣耀之手，女性坟墓，要关台了吗？你们觉得？你们觉得要不要关了啊？我很怕下次开台之后不到5分钟就结束了、欸。
我说真的，不是怕啦，好不好？召唤的材料。就到12点了，是真的，我怕下次开台10分钟就破关了，接下来不知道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能了解那种不知道干嘛的窘境吗？你知道吗？好像要南瓜是不是？不带硬币。嗯，哦，这南瓜籽哦，还要种哦，麻烦。我们插什么？男性骨头、古代硬币、盐跟硫磺。我们没有拿到盐巴吗？这是古代硬币，我没拿到盐巴，我以为这是盐巴，你知道吗？靠呗。这个息会上瘾，一直结，真的，种在另外一个坟墓。可是我已经没有铲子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身上已经没铲子可以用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不给我铲子。哦，你就种上去哦。现在我需要一个让它更快速增长的方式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我还没拿到盐巴，盐巴哪里可以拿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他会换一个嘛，对不对？在地面上一步，把熏举起来，往下看，使脑袋飞行。把熏举起来，脑袋飞行。看，这超好笑啊！十的圈，两个动圈，十圈。好，有，拿到了有。这又是什么鬼啊？使用逻辑，从左上角的第一个开始排列木块，看不懂啊！再一次，第一个需要像这样定位，你可以一个人去吗？这样子。让它越来越黑，是不是？鬼啊！哦，哦，这样子啊，这个在这里啊，这个在这啊，然后。就是这样子，嗯，排错了吗？中间一个圈，这个应该在这里。交换，别挡住我，有了，荣耀之手，好了，我们已经可以召唤路西法了。
seat 就是盐。这个。哦，你说刚刚那一罐哦，那我可能搞错了吧？这是盐吧？古代硬币，然后硫磺，一只手，南瓜。哦，南瓜王，是你？魔法南瓜，这到底能干什么？哇，我有魔法南瓜哎！嘿，伙计们，看看我为成年人准备，未成年人准备了一个可爱的把戏，我敢肯定我会把他吓跑。好哦，去把他吓跑吧。哦呦！哇！哇！哇！被附身了！哇塞！他把他们弄掉了！太好了，家伙伴们，现在让我们去村里把所有人都吓跑。哦，是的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将一直虎下永远。哇，是个坏人。在这里结束我的叙述，正如你可能已经猜到了一样，这是一个复仇的故事。到目前为止，你知道的东西只是我记忆中的一小部分。我还没看完呢，干。结束了。终于啊！我们玩了三个多小时啊，这游戏。没有一个结尾之类的吗？结束了，游戏玩完了，终于，啊，多一个坟墓这样子。开始从那里开始啊，直接从有魔法南瓜这边开始。终于结束了，哦耶！到底啥鬼故事啊？这个知秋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觉得他这个故事完全就是自己乱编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没有任何一个逻辑，反正就是要刻意制造血腥跟诡异的地方，然后少数的 jump scary 没了，就这样。